在《雪中悍刀行》当中，作为北凉世子的徐凤年，为了藏拙，从小就伪装成纨绔子弟，对习武也没有任何兴趣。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徐凤年各岁数时发生的事情，他又是多少岁走上武道之路的呢？当年黎阳和大楚的国战，徐家军拿下了西垒壁之战的胜利，但此战后不久就爆发了京城白衣案。因白衣案的爆发，徐骁没有回到西垒壁。当时尚未成为广陵王的赵毅，为了夺取灭楚的功劳，带着大军出兵西楚国都神皇城，结果不仅没能打下神皇城，反而2场大战全输了，让黎阳军队元气大伤，也是因此让神皇城被围困3年而不灭。西楚苟延残喘了3年，没办法的情况下，黎阳皇帝只能再派徐骁和徐家军去攻打神皇城。在攻打神皇城之前，已经出生的徐凤年和吴素在丹潼关被软禁，成为了质子。这个时候徐凤年3岁左右，神皇城被攻破，西楚灭国后，黎阳王朝统一了中原，徐骁放弃了划江而治的选择，带领30万徐家铁骑封王北凉，是黎阳唯一一位异姓王。就这样过去10年的时间，徐凤年14岁时，黎阳老皇帝驾崩，朝野上下都在哀悼，而已经成为北凉王世子的徐凤年，竟然带着200多位歌妓在黄鹤楼大歌大舞，还演奏了一曲《煌煌北凉振灵歌》。这一举动让整个黎阳王朝都惊呆了。为了平息朝野上下的愤怒，徐骁将参加了演奏的乐坊中人全部斩首。新上任的天子面对徐凤年这种大逆不道的行为，碍于徐骁的威势，也只能口头上训斥了2句。安稳了2年后，黎阳王朝为了将徐凤年软禁在京城，便想将随珠公主许配给徐凤年，将徐凤年招为驸马。徐凤年拒婚呢，徐骁也趁机将徐凤年给打发了出去，让他游历江湖6000里。这便是徐凤年第1次江湖游历，有老黄陪着他。等到游历归来后，便是走上武道之路的时候了。在《雪中悍刀行》当中，前期的徐凤年对于习武是没有任何的兴趣，直到老黄身死武帝城后，徐凤年才走上武道之路。那么他又是多少岁达到2品境界的呢？徐凤年第1次江湖游历归来后，已经过去了3年的时间，此时的他已经19岁。游历结束后不久，老黄为了夺取当年留在武帝城的黄芦剑，去武帝城和王仙芝一战，最终死在了武帝城头。老黄身死的消息传来后，正是徐凤年举行籍贯礼的时候。当时的他年满20，作为师傅的李义山给他赐表字天狼。知晓老黄身死的消息后，徐凤年便开始学武，第1次拿起刀练刀。练武的初衷是为了帮老黄拿回剑弦，也为给自己的母亲报仇。1年多的时间，徐凤年都在武当山上度过。21岁时接受了掌教王重楼的大黄庭，继承了大黄庭后，补全了自己内力不足的缺陷。在楚匡奴的教导下，掌握了基础的刀艺后，也算是普通人当中的小高手了。22岁时，徐凤年第2次游历江湖，在李淳罡的护送下走遍了江南。这段时间里，徐凤年的武道基础在李淳罡的教导下越发的坚实。经过芦苇荡子刺伤，再去到东海武帝城和广陵江一战后，徐凤年武道上小有所成，已经算是小2品的高手了，基础打得十分牢固。习武这些年获得的都是顶级高手的教导，学的也都是最顶级的功法。第2次游历江湖结束后，就该孤身入北莽了。在《雪中悍刀行》当中，徐凤年习武的年纪很晚，成年之后才走上武道之路。那么他花了多长时间进入1品金刚境的呢？22岁结束了第2次江湖游历后，徐凤年回到北凉，在北凉待了一段时间后啊，就准备独自进入北莽了。这次北莽之行对于徐凤年极为重要，不仅是磨砺自身，还有在北凉军中争夺声望的意思。进入北莽后不久，徐凤年在野牛群中拯救了呼延观音的部落，被龙树僧人认可，送给了他1碗金黄色的佛陀血。服用了这碗血后，23岁的徐凤年进入了大金刚境。随后他继续前进，遇到了拓跋春笋和才芒锦绣郎等人，被3人追杀。徐凤年冒着重伤的代价将才芒锦绣郎斩杀，危险之际被前来北莽的曹长卿给救下。救下后，他前往敦煌城，在敦煌城救下红薯，和红薯在敦煌城龙椅上大战了3天3夜后，也是成功的留下了徐家的种。进入北莽深处，将徐淮南的头颅斩下后，带着头颅和徐北之返回北凉。回北凉的路上，经过提兵山，见到在挑战第5鹤的青鸟，出手救下青鸟后，被第5鹤追杀。大指玄境的第5鹤高出徐凤年1个大境界，一路上徐凤年被暴打，生死关头，领悟李淳罡的剑道精髓，反手一刀捅进第5鹤的胸口。这一刀要了他6年的寿命，体内的大黄庭被他输入第5鹤的体内，被第5鹤巨大的能量排斥的不能动弹。脱离危险后，徐凤年将第5鹤给斩杀。这一战后，他跌入尾指玄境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在留言板讨论。最后走之前，不要忘记关注乐风啊！